Scott， 中国上海，2006年5月，唐诗三百首，卷一，六，月下独酌，李白。花间一壶酒，独酌无相亲。举杯邀明月，对影成三人。月既不解影，影徒随我身。暂伴月将影，行乐须及春。我歌月徘徊，我舞影零乱。醒时同交欢，最后各分散。永结无情游，得妻渺云汉。完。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庄士光老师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第六首，月下独酌，李白。我看不见离别，花干一壶酒，独酌无相亲。举杯邀明月，对影成三人。我既不该饮，饮多随我心。暂伴月将影，行乐须及春。我歌月徘徊，我舞影零乱。醒时同交欢，醉后各分散。永结无情游，相寄渺云汉。完，是公众所有的。